大家好最近呢，车友跟我分享的一块就是刹车为什么常会有异音啊？然后我自己也有这个问题，就是车子的刹车来令片常常那边啊就会有叽叽叽的声音。那有车友跟我推荐这一款刹车皮，这款刹车皮它有效可以降低杂音，就是异音就对了。然后我觉得可以尝试看看，那价格也不贵。这是我的机车里程数789公里然后我们看一下前面的碟刹盘前碟刹盘700多公里就磨成这个样子，算是蛮严重的。然后就是这是原厂的刹车皮，这都没有动到这是原厂的然后我们来看后面的刹车皮，然后后刹碟盘呢也是一样磨得很严重，就是会时常有异音，就是这样叽叽叽的声音，不管有没有刹车，它都会时常会有这个声音。那车友就是推荐我使用这一款，然后他说比较软，刹起来比较软，然后比较不会有异音。那我就不知道，但是它上面是推荐哥伦布专用的。然后这个品牌台湾制造的，然后它里面写说是日本高标准。高标准不知道是怎样的高标准，那我们等一下去汽车行更换看看。这一台哥伦布我从去年12月11日签回来到现在，都还顾得蛮完整的，都没有改装到，以保有原厂的规格，那就只是稍微换了一些简单的精品零件这样，然后换了一些螺丝，都还算蛮新的，就只有单纯骑上下班这样而已。是可惜了，本来应该想说去跟店家商量一下，应该是可以更换一下来令片的。结果店家说建议我不要更换，因为毕竟都还在保固期间内，那更换的可能会有一些保固的损失什么之类的，然后建议我不要换，就是可以的话就送回原厂维修是比较妥当的，是比较好的，这是店家所给我的建议啦。那我想说，如果真的可以更换的话，真想帮大家实验一下，看那一款的刹车来令片是不是真的有效，可以降低异音跟杂音的问题。那结果没有让我们想象中的那么顺遂就是了，但是还是我想可以的话，如果有机会，我还是会帮大家实验看看。那店家说，第一个啦，就是刹车来令片跟碟刹盘的可能会有异音的状况有几个状况，就是比如说早上起来因为如果我们比较靠近海边就有海风比较有水分，可能导致碟刹盘会有比较锈蚀还是怎样，还是会有水汽比较厚，然后造成灰尘粘连在刹车来令片上面跟碟刹盘上面，造成这样的异音，可能这样的问题是比较多的啦。店家是这么讲的，因为他有送过类似这样的问题，就是送回原厂3次之后才改善这个问题，然后车主也才满意的接受了。那我想说，如果送3次，如
一些车友分享的啊，就是一次1-2个礼拜，那3次不就快多久了？快2-3个月了呢，2个月应该有2个月，快2个月了。那这还不太符合成本啊，我个人感觉是这样，因为毕竟摩托车买来就是要骑啊，那既然都送修的时间比骑的时间还久，那倒不如就不要了，不要送修，因为它不是很重要的问题。但是虽然有店家是这么讲啊，如果送修不用钱，那你为什么不送修？损失你的权益。既然有2年的期限可以使用，为什么你不选择送修，送回原厂维修，然后不用花任何费用的方面，你为什么不使用呢？为什么要自己掏钱去买来鳞片，然后更换后，或许不一定如我所想象中的那么好，那是不是又花了钱，又没解决我的问题？所以店家建议我不要换，然后送厂维修。那大家怎么觉得呢？我个人是觉得，它是没有很严重到让我觉得非送修不可了。然后就是再静观其变啊，看怎样啊。如果还是一样那么严重的话，那真的到时候再去送修好了。因为我想说他，怎么说呢？其实店家讲的一个很让我觉得很有感触的，就是他说我里程数还没有1000，骑程也没有1000公里，然后买了还不到半年，其实送回原厂会蛮乐意处理这个问题的。但是我想说，送回去原厂2个礼拜，那这2个礼拜我怎么通行？不就开车？那不然呢？那送修的会不会有一些碰撞的问题啊？就是漆面受损啊，还是什么里里扣扣的？这也是我比较担心的问题。以上是我的分享跟我的问题。你有喜欢我的影片啊？帮我在下方订阅或按赞，然后帮我分享。